存钱容易赚钱难啊，尤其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时代，建好护城河，保证不返贫变得越来越重要。OK， 首先第一个啊，一定要建立自己的应急基金。相信很多人其实是没有的，这个指的是在你遇到一些不可抗力的时候，能够紧急使用的钱，比如说突然的失业啊，丢了客户啊，自己生病，家人生病啊。一个比较公认的说法是，至少储备好3到6个月的生活开销作为应急金。就是说，如果你现在必要的1个月的花销是这么多，那你就准备3到6倍的这么多钱，是任何时候都不要动的。那我们家呢，我至少会放1年的，就是说如果我和我老公处于一个完全没有任何收入的情况下，全家全算上花1年是要足够的。而且这部分钱呢，我是绝对不会动的，哪怕有再好的项目要投，再优质的资产要购入，也不会把它们放到任何的 brokerage 里面。我知道很多人可能觉得，哇，这笔钱啊，这么一笔现金，我买个股票啥的，反正我随时能取出来吗？单纯。OK， 接下来呢是多元化分散投资，不要把所有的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，也不要把所有的篮子放在同一个农场。之前给大家讲的，永远不要 all in 啊。长远的时间看呢，也是要给未来的自己、未来的家庭存钱。比如说我们2个人的退休账户，每年我们一定会存到顶。那我儿子的退休账户，他的 Roth IRA 我也给他开了，8、9岁就有自己退休账户了。虽然1年存的很少，但是他滚得久啊。2个孩子的教育资金呢，我是分别存的，因为他们现在还小，还没有存到不能放。但是至少呢，等他们以后上大学之后，哪怕是常青藤的学费，也不会太担心。哎，我想得美啊，万一呢？是不是？我对他们没有要求啊。当然呢，我理解很多人可能还没有到可以进行大规模资产投资的阶段，那不要忘了，你还有自己可以投资。我们自己才是最大的资产，才是优质标的。毕竟除了我自己啊，也没有人会投我。比如终身学习啊，养成每天读书的习惯，坚持冥想，重视健康，重视心理健康，提高时间管理能力。之前很多视频都讲了很多了啊。虽然不会立刻的看到效果，但是他们未来会给我们带来巨大的可能。就不说别的，你能够身体健健康康的，到40岁左右的时候还能够精气神满满的，你都会自动的超过很多人。因为大部分人到了这个岁数了，他可能只想躺平，躺着不动刷短视频了。第3个呢，首先关注大额支出，这个往往是最容易影响财富安全网的。购买房产啊，买车啊，旅行啊，或者是高额的教育投资啊，比如说孩子上私校啊，学钢琴啊之类的，这些决策都需要我们格外的慎重。就比如说对于我们家今年来讲的话，因为经济衰退如约而至了，我们肯定是不会在这个时候再置备任何的房产啊，也不会换车，旅行呢也会尽量的减少啊。毕竟这都啥经济了，还去旅游啊？我还是能够分清轻重缓急的。那可能也是因为我有点过于保守了。去年年中、去年年底，我也出掉了非常多的爱马仕和劳力士，我算是卖在了一个比较好的时候吧。等到现在都跌麻了都啊。那也提醒大家啊，就如果你手里有什么闲置、值钱的闲置，赶紧出，不能等。总之就是先省大钱，再省小钱，一定要先评估大额支出的必要性。比如说一套房子，如果你贷款的话，还30年，这个就会限制你在其他方面的财务灵活性。那全款买的话，又意味着你失去了将这笔钱投资于其他可能带来更高回报的机会。一个比较有效的方法呢，就是计算这笔支出占我们年收入或者是总资产的比例，前提是你未来还能赚这么多钱的情况下啊，其实这个都很难说啊。通常建议房价不要超过年收入的3到5倍，车价呢不要超过年收入的50%，一次性的旅游花费呢不应该超入月收入的1半，每年的学费支出啊也包括了相关的教育的全部支出啊，不应该超入家庭年收入的20%。那同时呢，我们也要算一算自己的偿还能力，给自己一个冷静期，等个1个月的、8来月的啊，说不定你这个劲儿就过去了。说到省小钱呢，要想办法提高我们的储蓄率，省1分钱等于挣1分钱，这句话我是同意的。虽然很多人说啊，钱是赚来的，钱不是省下来的。只能说这么想的人你还太年轻啊，没有经历过周期，没有什么行业是能够一直赚钱，再大的厂子也会裁员。如果你在赚得多的时候相信了这句话，不停的消费，一旦来了点波动，你会发现行情好的时候赚的这些钱其实没有多少剩下来。然后因为呢刚刚赚钱的可能也不太会买东西，基本上都是2级市场也出不去的货，就属于挥霍没了。所以呢，我真心的想告诉大家，如果你很幸运赚到了一些钱，或者你目前还算是高薪，请一定要控制住自己消费的欲望。我知道我特别的懂，就是赚了钱就想花，这是人性。谁赚了钱不想花啊？当你发现之前一直想买的奢侈品其实也没有多少钱的时候，一定要克制。我真的认识太多返贫的人了，家里做多大生意的都有，就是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啊，这个是很痛苦的一件事儿。
我自己其实也是经历过的以后 Q&A 视频里面给你们讲一讲啊。所以赚钱后先不要急着提高自己的生活水平，克制，心里呢也不会有太大的压力，而且这种克制呢，它会让你在精神上更自由。市场上有再高的 APY 啊，很多人纠结1个点半个点的，你选破了头皮，可能你也就多争取1个点而已。这对于100万的存款来说，1个月的收益差异也不过是833元。1个点的差异啊，是存10万块钱的话，1个月的差异只有83块钱。我不信1个月83块钱省不下来。OK 之后呢，是谨慎的使用信用。我知道很多人使用信用卡是为了获得积分嘛，但实际上大部分人并没有那么克制。信用卡公司给的小小的积分，其实赌的是你无法按时偿还的高额利息，不然他们怎么赚钱啊？更重要的是，过度的使用信用卡可能会导致你高估了自己的购买力，觉得自己啥都刷得起，那无意间呢就造成了过度消费，感觉不到这个金钱的流出。所以我的建议是，如果你必须要使用信用卡的话，一定要确保每个月都能够按时全额还款。信用卡仅仅是一种支付工具，它不是借贷工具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无法控制信用卡的使用，那最好的方法就是不要用。OK 之后呢，就是要定期检查我们的财务状况。如果你不衡量，就无法管理。记账了才知道钱花在了哪里，记录时间才知道时间都去哪儿了。那你们有记账的习惯吗？自己记账真的是会记一记就开始记假账了，就根本不愿意承认，根本不愿意面对自己花掉的这些钱。这些都是我过去踩过的坑啊。总之呢，就是想办法找到自己没有必要的开销，优化财务状况。OK 之后呢，就是购买适当的保险，将风险分担给更大的集体。我是一个保险意识极强的人啊，我特别有危机感，甚至很多时候我老公说我有点过，比如说我们家的车险，我都买到了 Max， 就是路上撞了大牛咱也能修得起的那个级别啊。除此之外呢，我还买了散险。这个买的人其实非常少，我当时问我的保险经纪人的时候，他都惊了，他说你居然知道这个险。散险呢，就是指我们自己的保险不够赔的时候，它会生效，就保险的保险。那人寿保险呢，我也是很多种类的都有，定期的寿险、万能寿险、分红型寿险我都有，各公司的，毕竟不要把所有的保险都放在一个篮子里。健康保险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好的保险的体检也非常好。任何国家的健康保险本质都是希望你早点检查出问题，这样他们到时候给你赔的钱也会少，越早治疗花费的钱也就越少。觉得这个也是对自己家人的负责。很多人可能不愿意体检，就是不愿意做大型的体检吧，觉得又麻烦又贵，其实和不愿意买保险觉得浪费钱是一样的。我知道这是所有人都不愿意面对的事情，就是一提到保险一定是有不好的事情发生。但是呢，当它发生的时候，当你真的因为这些问题而需要钱的时候，你是指望着去众筹，去跟亲戚朋友借钱，还是靠自己的保险生效呢？感觉其实是很不一样的。这个才是所有的防护网的最后一层。我相信任何一个负责任的人都是一身保险的。OK， 那最后一点呢，就是略微有一点沉重啊，但是我确实想讲一下，就如果你有孩子，请做好遗嘱，这个是保护家人和财产非常关键的一步。我和我老公呢是在我们生了妹妹之后，就是大概4、5年前去找律师做好 trust and will。那当时呢，我的律师还说我这么年轻就想到这些啊，其实这个在硅谷特别的常见，人手一份遗嘱啊。我也是一个硅谷的好朋友建议我们去立的。法国哲学家蒙田曾经说过一句话，准备好遗嘱不是为了死亡，而是为了更好的生活。毕竟它呢可以确保我们的财产按照我们自己的意愿去分配，避免掉很多家人在我们不在的时候面对的不必要的麻烦，也可以确保孩子在成年的时候拿到足够的钱。可能是我是属于那种想的比较开的人，我觉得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了，至少在钱财上我不会给我的家人给我的孩子带来任何的压力啊，这个可能也是我唯一能做的了。你说还有什么是我能做的呢？我想不到了啊。我觉得人在当了父母之后，思考问题的方式确实是会有变化，就是毕竟已经不是一人吃饱全家不饿的状态了，我也必须要为我的孩子负责。而且真的，我周围很多朋友也是听了我的建议之后就立好了遗嘱啊。所以呢大家也可以考虑一下，记得啊，根据家庭和财务状况的变化去更新遗嘱的内容，还要记得更新保险受益人。因为经常有那种故事啊，就是年轻的时候可能买的保险几十年就忘了这事儿了啊，后来可能生了老二生了老三，结果就只有老大在受益人上面，按照条款呢就只能把所有的钱都给老大，这个就只能靠兄弟们之间的默契了。OK， 那今天其实还聊了很多，希望今天这些话能够给大家一丢丢的启发，想到一些你之前没有想到过的事情。其实很多事情呢，我们越避而不谈，反而呢会让内心更加的烦躁不安。我们不能改变天气，但是身上带不带一把伞结果是不一样的。准备好适应变化，而不是试图的改变变化本身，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。毕竟呢，金钱的价值在于它能给我们带来自由与安全。OK， 那这一视频就这样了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